大家都会觉得很担心。那其实病从口入，就是要慎选好的一个食物或是保健品。那如果说吃的保健放心的话，我们的这个穿戴装置，例如像石墨烯这个超导材质，它的智能衣跟塑封裤做成这个我们的身体同样共振，智能调节我们的循环的一个效果，就有点像是金钟罩铁布衫这样，保护好我们的身体健康，也可以避免很多不必要的疾病。像我自己前阵子就是走白沙屯马拉松，整团的人全部都是脚都痛到一个不行，结果我发现说，原来我穿了塑封裤以后，竟然是里面完全不会痛的那一个人。像我们年纪大，手脚都会冷啊，会有麻，多少会有一些改善，穿起来比较轻巧，又有弹性，走路很方便。是不是脚就不容易麻了？容易肩颈酸痛，腰酸背痛，手脚发麻，或者说容易头晕、贫血，甚至容易水肿。不管男女老幼，尤其上了年纪的长辈，都应该利用穿的保健品来保护身体的健康，比吃的还要有效。不放心的话，穿的智能衣跟塑封裤，卡顺心。